罗网客串 Back Miwa MV， MC 苏豪 and Kitty 正式向 Miwa 开战。深受网民喜爱嘅 YouTuber 豪哥同神仔，以组合 MC 苏豪 and Kitty 嘅形象踩过界加入乐坛，凭一首系咁先啦红遍香港。昨晚他们推出新歌 Back Miwa 的 MV， 还邀请到罗网客串添。未够24个钟，已经有成18万人看过。明州记者问到拍唔拍呢首歌，辣着镜粉 ，Kitty 就话做仓促的人要挺直腰骨，由富平中练习勇气，同时要挺起胸襟，因为未来是不似预期，大不了就死，我们都不会避。而 MC 苏豪就继续讲，话他们之前做斯当真一周年 show 嗰阵，公开讲过要向 Miwa 宣战，而 MV 推出就是开战之时，要冒一次险，发一次癫。全民做咩话？海港城搞咩话？咩话？吓！你话嗰段叫咩话？调教你咩话？大叔的